只手遮天。有问题，哪一只手是？来，你们第一次牵手的感觉，回忆一下，哪一只手是他的手？这样牵的还是这样牵？对，哪一只手是他的手？哪看得出哪个是正面？真的有一只手是他的，真的有是他的，有一只手是他的，没有我的啊。没有，你要自己想啊，感受一下，你看了，感觉一下，感觉一下。不一定哦，不是画的大就是。我们不是贴紧的画哦，是大概的画哦，有些是大概，心灵相以我对我老婆的了解，应该是这个。对，没有，不是，就3个而已耶。对，3个，确定？要不要再比比看？只有这一次。好，那这个。确定吗？比一下你的脸的样子啊，看他常用哪只手。那这个。我在看他们表情啊，这个。我请你看我看表情，到底要哪一只？请确定。你放我脸上干嘛？这个。没有，你到底要哪一只嘛？没有那么大啊。说你到底哪一只？最后选一只，你不能3只都按完了。对，你要哪一只啊？你要哪一只？选一个，手不要乱牵，好不好？你有没有在那边盘旋？这个好了。冲啊！是我。太好，那个小才太好，牵手。哎，不能说谎的啦，我刚刚就指那个了。可是我没有讲话，你很容易，对不对？你刚刚有眨眼睛啊。我眨眼睛，我怎么意思啊？又要惩罚了。快，自己抽一个，好。是什么？积木。哦，好，大家看到了。你要选谁？来，谁比较轻？你几公分？你问一下。我60。哦，你50，又是爆你。你要撑一下懒腰。我打你，我到晚上就麻烦了，早上有点闪到腰。好来。没有太多空。再关好，再来关。再是两元。好了，再玩一关。哦。应该可以玩，撑得住。不用。应该不用。到时候新娘回去又被整了。对啊。没有太过分，刚刚玩伴郎啊。我已经送2个，我已经2关了。没有，因为有人抽走了，这是他。那你跟他继续玩，我们吃汤圆。没有，你可以想一下，好不好？你想一下就好，不要一边吃一边想。还有第3关啊。相依，这个真的太简单了，这是要猜什么？你回答不出来，你在检测完蛋了。不是啊，你要问答案是问什么啊？压力最讨厌吃的东西是什么？最讨厌。他说你应该猜。他说你知道，最简单你知道。他最讨厌还是我最讨厌？他最讨厌。你干嘛？对啊。你完蛋，他说你知道，他说你知道哦。他最讨厌的猪皮呀，肥肉，还有，他最讨厌的，杏仁。最讨厌他加了2样东西，他说你知道。你不要讲我的，你不要讲我的。肥肉啊。肥肉1个，还有一样。不要看我，不是我。不是。吃什么啊？对啊，你要看清楚啊，想想看。控肉啊。抽签后面，他们这一样吗？这个好，抽签。杏仁啊。没有，对，好，直接接受惩罚。直接说肥肉跟内脏，对，他说你知道啊。来，赶快去抽。我们家抽签抽一关，他没有来。最后一关对。吃完后，对这个，还要给你练过这个体力测验。跳出来不要整理了，我们直接跳到最后一关吧。有没有最后一个？早点，再来一个热题。再来第4，你想要这个，相比这个，我先告诉你，这是体力关哦，这个体力关哦，好来，先抽了，两妹，好，哇！这个可以说体力秀出来，最爱的，再拿小的，来你最爱的标准，他忘记带吉他来了。他说你随时可以表演，而且最喜欢表演，而且你很怕没有机会表演，对，他说你早就准备好，来，拍手是吧？没有，这个带动菜，是什么青苹果？
不能新郎一个跳，伴郎是也要一起来。一起来！我没有看过。好，吃完了，赶快来！三角才有 feel， 快跳一起来！快跳一起来！真的要听苹果。你要站前面，你是中间小手，就是你要翻跟斗。对，你要后空翻。好，开始。站几点？可是我们这边你会吗？我没有跳之前，我没有跳过。听苹果很难哎，朱丽叶可不可以？他就是你之前我练了一阵子，你很厉害，而且还一边唱边跳。对，自跳自唱。对，早就忘了。跳其中一段嘛。好了，就其中一段就好了。对。那有人要唱歌啊？你唱啊！你会唱，走木叶边花，直接到。前面好，先春见，噔噔噔噔噔噔噔。金条白，后来忘记啦。这要再补一个 solo 了。那茱莉亚，我就只会这两个哎。对呀，对。Julia，不要拖泥又带水，下一杯是一对去面对。好，最后一关。我们这样11点来的。